导入的 MES 是我其中一个希望能达到智慧工厂的第一个步骤。厂长希望借由这个专案的导入，进而去慢慢的实现他想要去做智慧型的工厂、自动化的工厂的部分。那已经完成了第一阶段，那第二阶段就是朝着我们制程自动化，那以及再就是我们物流的一个透明化。工业 4.0 时代，制造业都在关注如何能让产线更加智慧化，使得机器、人、供应商三方达到更主动及时的沟通，而这也是伟全厂长赵志成心中最终的梦。而要实现这个梦，第一步就必须从最头痛的库存问题开始着手。目前我们是有需要多少，就是由工单去展 MRP 去备料，就导致于我们一些库存成本的过高这样子的问题呢。对伟全公司来讲，其实我们的整个存货是高，那我们交期又是很长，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一直在努力，我们一直在尝试，我们怎么把我们的接单的前置时间把它缩短，把我的存货下降。目前我们是透过那个厂商管理存货在伟全的方式去执行。对，所以我们有目前有90%以上的采购金额是来自于厂商寄差，供应商都会依我们的安全库存去把东西给放在我们这个，他们每天都会补货，今天所需要的量大部分都拉走之后，明天再来补这样子。之后我们希望透过这个系统，然后提早让我们的供应商也知道之后，知道之后他然后他介入之后，然后在我们生产这一端，我们能够效率也提升。伟全像目前可以做到，我当天的需求可以当天开线生产，不过我们整个存货下降的幅度大概是60%。透过供应商寄仓的方式，库存得到了有效下降，但也代表供应商需要更快速掌握伟全的生产讯息，以免断料的状况发生。因此，资材自动化成为伟全启动金石管理的最终目标。资材自动化就是说，我们希望说，我们展成需求单的时候，那我们的协力厂商、我们的卫星工厂，同时能够看到我们的需求，就不用我们一一去下单给他们，他们知道我们的需求以后，他们就送货进来。他们希望透过一些供应厂商平台，让他的供应商知道说，实际上我目前的原物料欠缺哪些，透过这样的资讯，让他的供应厂商自行去做一些补货或备料的动作，就跟超市一样，我们那个东西厨卫卖完了，他们厂商就会送进来补到满这样子。那希望我们能够成为我们供应商的一个先驱者，那把整个这样的一个管理模式慢慢导入到供应商，那我们的供应商、我们的供应链能够更有效率的来配合我们的一个接单式的生产。伟全的生产革新，在这个瞬息万变的时代还未完待续，但透过 SST 和电子看板，已经打开了智慧工厂的第一道大门。您的工厂准备好接受挑战了吗？